观念，也希望说我们平常呢能多有所注意啊，毕竟可以避免一些重大的疾病哈。哎，那当然嘛，凸显出一个问题，让我们现在政府是更重视食安的问题。所以我相信啊，只要是政府所认证合格一些食品，我相信民众都可以什么放心去使用。但是有几项我简单的提醒一下就好了。来，之前包括所谓塑化剂问题，对不对？请问大家塑化剂还有没有在吃？塑胶过程，塑胶制品在制造过程中加入塑化剂呢，帮助塑胶的延展性柔软度。但是我们现在国人的饮食习惯有没有在用塑胶的制品在做食品的盛装？属于 PVC 材质，这是用脂溶性的。什么叫脂溶性？不用经由高温，只要在室温底下接触了油脂的成分，就溶出塑化剂，不用高温。尤其当你在做调查发现什么，塑化剂我们国内孕妇体内塑化剂的含量是国外的12倍之多。看到什么危害，请记得类食性的激素、环境类的荷尔蒙累积过多，容易导致女性罹患这种像乳癌、子宫颈癌等等。最可怕的这种东西会借由基因遗传，影响我们的下一代哦。那我们的下一代怎么样？来，男性、女性化哪些特征？比如说男宝宝喜欢玩洋娃娃、阴茎短小之类的所以是疑惑到下一代。所以提醒大家尽量在避免啦。当然后来这所谓什么一些瘦肉精的问题这些呢在人体所造成的一些问题，我跟大家特别强调那分黑犀牛不用说了啦。事实上，各位同仁，我们黑犀牛吃几年了？你们自己在选择的时候尽量什么？有一些所谓认证合格标章的啦。那当然我们提到一点很多现在一些什么像洗肾肝病的一个问题都提到说跟食安有关系。为什么呢？其实简单的来讲我不管使用了任何的物品，第一个呢是不是经由肝脏的分解代谢的动作所以伤害到呢就是我们的肝脏，甚至呢我们提到我们的肾脏是把一些有毒物质排泄出体外的，对不对？但是呢你可以看到，当我们这些肝脏来不及所解毒的东西呢，会在血液里面藉由肾脏的过滤代谢出，但是呢当我们这种长期的毒素呢，也会什么破坏我们的肾丝球，让我们肾脏产生衰竭的现象，跟大家特别提醒。另外有一点的话，或许呢你们觉得说还没有关系因为台湾这边你也知道代谢问题特别严重一些什么三高问题特别严重。其实呢很多是因为什么我们家长的关系怎么说？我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现在学校外面很多什么素食店，对不对？来，那我们小朋友下来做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炸鸡薯条，对不对？但是呢，爸爸妈妈嫌他吃不够，还会跟他讲什么？来，你这个月考100分，我带你去哪里？吃什么？再补一下，5到9岁就中风。来，所以呢，这是什么？食安除了什么？我们要提醒，但是呢，饮食习惯更是要去重视一下。大家当时在怀疑说，像于天宇的事件还记得吗？为什么特别注意他？人家不烟不酒，吃蔬果，常运动，很重视养生，也是罹患大肠癌。什么原因所造成的？我跟他特别强调，饮食西化所造成的自从我们现在饮食西化之后，我们现在肠癌罹患率高出美国1.4倍，死亡率高出他们1.7倍，一个非常严重的现象的。尤其呢，你可以看到我们现在3餐里面肉类比重有没有偏高？再来说这些呢，有没有经常久坐、忍便、缺乏喝水、定时排便，造成我们现在有一些所谓肠癌罹患率。但是呢，肠癌怎么罹患呢？请记得一点，我们吃了这些刺激性的东西在肠胃道里面，它会刺激我们肠壁细胞增生息肉组织，而这息肉呢，在粪便不断的制造过程里面呢，它会破损。简单来讲，是一个伤口暴露在危险的环境，了解当这个伤口呢不断的刺激呢，会病变成为癌细胞出来。所以呢，大肠癌是这样发生出来的。所以为什么我们在医院检查，如果发现什么，我们一般的息肉会建议什么？减除的动作就是预防后续的情况。但是呢，我强调的，减除只局限肉芽型的息肉，肌肉型不能减除，因为可能要做肠段切除。因为呢，可能什么，整段都已经感染到了。这样了解来，那当然在这边因为时间上关系提醒大家平常在一些饮食上面高热量、高油脂饮食，尽量能够避开像什么汽水、饮料这些东西，对人体呢都是有害性的。那我们在这边要跟大家特别呼吁什么？台湾这边癌症刚才中风9岁啦，你看大肠癌几岁？什么原因？爱吃烤香肠而已啦。小朋友是不是爱吃烤香肠？很好吃，对不对？来吃到什么？解不出便了，才到医院去。所以小朋友吃的什么东西呢？多关心他一下，不要是什么钱给他去乱吃。这样知道吗？除了这个之外，我们自己来，各位我们各位班长，请问一下来，咸酥鸡好不好吃？咸酥鸡好不好吃？等一下上了课完之后，会不会什么买一包安慰自己寂寞的心灵一下？会啦来给你特别提醒来，这个23岁女研究生，1个礼拜3、4次咸酥鸡，是要什么原因？来。
解不出便的才到医院去。很不幸的肠癌末，你可以看到哦，所以呢，很多东西来讲，外观虽然很漂亮，但是呢，可能对人体呢产生有害物质。那这些都是不幸的案例哦。我们最担心什么？后遗症发生。什么叫后遗症？现在肠癌都怎么处理的？切除手术。但是呢，你可以看到这个案例呢，我们在外面的我们在外面的小朋友啦，住校2年不吃蔬果，结果呢血便了才到医院去检查，很不幸的肠癌末。但是呢，现在国人肠癌大部分什么地方发生的？直肠这个地方尾段。如果发现时候太晚期怎么办？全直肠切除。那你可以想一下，没有肛门，粪便怎么排出来？希望这不会影响你们的食欲了哈。来，人造口有没有听过？肚子这边直接开个人造口，里面大肠延伸出来。随时知道粪便自己完全无法控制，所以呢，必须随时携带一个积分袋。我要强调点，当你的3餐不去注意，饭食都不去注意，然后疾病呢又不去提早发现，衍生的后果就这么严重。这样大家了解哈，一辈子已经后悔就来不及了。但是请问大家，我们国人什么原因才想到医院去的？来，第一个血便排不出便，粪便什么解不干净，腹部摸到明显硬块，体重莫名其妙下降，是不是这时候才想到医院去？但是我强调，晚期才会有这些症状，初期不会有这些明显症状。初期唯一发现方式呢，只有透过检查一读，但是又很矛盾的，听到检查做什么？大肠镜有没有做过的？那觉得舒服就不要放下，应该不会了哈。很多人对这种侵入性检查，第一个非常的排斥。所以的话呢，导致什么？很多延误发现的时机。但是我特别强调，现在各大医院都一样，都会提供什么？粪便潜血、大肠癌血等等，可以早期提供一些必要的数据。我们可以什么？早期发现身体什么病症的存在不要因噎废食。当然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们赶快提供给大家几项，你们每天就要观察的，不要等到症状明显都来不及。哪几项呢？我简单的报告一下把它记起来，每天稍微去看一下。来，第一个排便次数。1到3次呢，都属于正常值的范围。超过2次才排1次呢，代表什么？宿便滞留太久，容易增生息肉的问题。第二个，排便量1次150克。当然各位班长，你不用回去买磅秤，你看是50克，不用了哈。来，我们吃多少就排多少。注意看看质地软整条的，不是粉状、块状、散状的哦。再来看看你所排粪便的颜色，一般来讲什么颜色为主？请记得黄色、黄褐色。如果发现所排粪便颜色偏深，代表什么？来，肠道里面坏菌过多，颜色会偏深。但是呢，记得摒除2个条件，第一个跟最近的饮食有关，比如说这2天拼命吃火龙果，什么颜色的？对，那是短暂现象而已哦。来，第二个病理上的因素，人胃出血，什么颜色粪便？对，观察一下哈，你的粪便颜色也很重要的哦。再来注意看看你所排的粪便的形状，这个非常重要。为什么？一般人来讲的话，所排的粪便应该什么形状的？对，长条形，像什么？我们在吃的香蕉那样子，有什么含义存在？不要讲完回去香蕉不敢吃，那是好东西啦。来。强调点，请记得，如果你发现所排的粪便都是细细长长的，什么原因造成的？来，肠道息肉过多，会妨碍你的粪便制造整条出来。而且请记得一点，肠道息肉过多，95%以上都是大肠癌的元凶，所以形状也是很重要的。这样了解哈。来，再观察一下，我的粪便软硬适中含80% 水分，为什么呢？即使人在食物的消化过程里面呢，由胃部到达乙状结肠，我们的食物呈现在乳糜的状态，乙状结肠就在直肠的地方。我们粪便会出现长时间的滞留现象，直肠会吸收水分制造整条粪便出来。也就是说，在直肠这边滞留太久，粪便变怎么样？对，正确，越干越硬。这样大家了解跟什么有关？第一个，我们是有经常久坐、经常忍便、缺乏喝水、定时排便、紧张压力大，都会造成这个现象。所以为什么国人的肠癌70%发生什么地方？在直肠这个地方。如果发现说太晚期怎么办？人造肛门就出来了，所以不要忍便这种坏习惯，提醒大家一下。来，再来注意一下你所排的粪便。各位觉得要沉到水里好还是浮在水上？很多人认为说我吃的比较贵重，要沉到水里，对不对？请记得，膳食纤维摄取不足，粪便密度会变高，容易直接沉到水里；膳食纤维摄取足够，粪便密度低，容易什么？泛浮沉水上。所以哪个比较健康？很多国人观念是错误的哦。另外，排便时间稍微注意一下正常排便时间多久？是不是第一次带1份报纸，现在带5份进去看？千万不要这样子哦。正常排便时间2到3分钟而已。你发现排便时间过久，代表什么？来，我们肠胃道老化了啦，蠕动变慢了啦，所以就不容易排出去。这样了解哈。另外，注意，如果你个人有什么医疗问题、疾病问题，你直接找我做咨询。如果对我们专业有任何问题，想要报名、想参加没有关系，找我们护理师。感谢蔡主任虽然时间很短，但是讲得非常精彩我们再一次热烈掌声感谢他。我们也时间宝贵，我们马上进行我们的班的会议。